各位兄姐，大家平安。感谢祝福，阮今仔日会当组织来敬拜。今仔日是国庆的年假，嘛是青年主日。愿主伫礼拜中间赐下安息，互咱对伊有好的领受。嘛为着教会的青年，佮有青少年的族群来代祷。即时每礼拜时间已经到，邀请咱默祷、备办心来参与今仔日第一场的敬拜。伫圣诗安尼100篇安尼讲，全地着耶和华出欢喜的声，你着用欢喜的心服侍耶和华，唱歌来到伊的面前。诗篇100篇第1节到第2节安尼讲，感谢主，愿伊的话成做咱的喜乐。即时咱三角来祈祷，亲爱的天父上帝，咱欢喜来到你的面前，每一摆阮亲近你。就搁较侪明白你的疼，主啊，咱真正需要你，愿你喜乐稳定引带，帮助阮行你安排的道路，会成做阮上界大的福气。感谢主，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免。只是邀请咱三角用这首诗歌来成做咱的祈祷，搁有敬拜。
我主上帝，我嘛想就那荣耀，你的伸手所做一切工程，看见一心，多听见你的响声，有着充满你奇妙的工程。我心好乐，上帝心命，你真伟大，何等伟大！我心出声，上帝心命，你真伟大，何等伟大！我主上帝，我嘛想就那荣耀，你的伸手所做一切工程，看见一心，搁听见你的响声，有着充满你奇妙的工程。我心出声，上帝心命，你真伟大，何等伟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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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只有了解，上帝无想伊先行，这来世间替人类献生命，伫世界健康完替咱罪过，浪费惨事，互我通伫永远。我心出声，上帝心命，你真伟大，何等伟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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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真伟大，何等伟大！这是邀请兄弟三个为着下面的事项来祈祷。第一，为着上帝的国，搁有上帝的义来祈祷，恳求主帮助咱会当较无伊的国，嘛恳求主来希望众教会军队祈祷来宣扬福音。这是邀请咱三个来祈祷。嘛是叫上帝，你主啊，你是阮，甲你讲学道的主，主啊，阮伫你的面前要较无迄记的动作，恳上帝你会帮助阮，互阮知影要安怎来谨慎祈祷。啊，伫即个上台纪念上帝你的旨，献就伫阮中间。哈利路亚，是的，主，感谢上帝，哈利路亚，是的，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感谢主，哈利路亚，哈利路亚。
主啊，我要感谢你，当主耶稣基督临到世间的时阵，天国已经降临伫阮中间。当主耶稣基督死伫十字架顶成就救恩的时阵，迄个救恩就要成做天国的门，互阮每一个人能进入天国。主啊，当圣神降临伫阮众人中间的时阵，上帝的权就要进入阮的生命中间，掌管阮每一个人。主啊，愿你的旨意行伫阮每一个人中间，愿你的国临在阮中间。阮较无你，成做阮的生命的主，成做阮即个国度的主，成做阮教会的主。特别阮的教会要兴起主你的国度，要兴起主你，要行主你的旨意。主啊，恳求上帝你兴起阮每一个兄弟姊妹，伫即间教会中间，愿意来背起即个十字架，愿意为着主的福音，为着上帝国临到，阮来脚步，阮来祈祷，阮来传福音。恳求上帝你呼请阮每一个兄弟姊妹，用你圣神的火点动阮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心，互阮用火热的心来敬拜你，火热的心来服侍你，用火热的心来为主你做见证。主啊，恳求上帝你帮助阮，互阮的教会成做一个荣耀主的教会，互阮的教会成做一个迎接上帝国临到的教会。伫你面前，来感谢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性命来求。阿门。煞接咱为着家己的需要，佮有家人，佮有朋友的需要来代祷，求主光照咱，互咱通无惊吓，把家己的需要带到伊的施恩宝座前，嘛请为着心灵有伫病痛中的朋友来代祷。啊，对啊，是啊，主，我们为着阮所有兄弟姊妹献一祈祷，恳求上帝你临在阮中间，帮助阮所有兄弟姊妹，互阮知影要安怎来祈祷主你，互阮知影要安怎说到要安怎时间要安怎。听阮的天父上帝，阮感谢你，感谢你拣选阮，成做你的囝儿。我要讲，成做你的囝儿，实在是阮生命中上大的福气。主啊，求你不时甲阮三角之地，互阮软弱的时阵会当倚靠你；伫病痛的内面，阮嘛有愿倚靠你。主啊，赐互阮够额的信心，来面对阮生活中的各种的困难。主啊，阮要将阮家己交托伫你的手，将阮的家庭、将阮的工课、将阮的健康、将阮的心怀意念，拢交托伫你的手内面。主，你知影阮的心怀意念，你嘛知影阮的软弱。阮要将阮的软弱，就是交伫你的手。主，阮要每一时每一刻，拢踏着主所带领的脚步来向前行。主啊，阮无要去软弱，阮无要去失志，阮要伫软弱失志内面，要得到盼望。主，阮也要为着心灵，也是有病痛的兄弟姊妹来献上祈祷。主啊，你是医治的主，你是怜悯的主，你是平安的主。恳求你将医治怜悯放伫阮的内面，互阮兄弟姊妹会当享受主你的医治甲平安。主，一个兄弟姊妹因为病痛的关系，袂当来到教会来亲近你，来敬拜你。但是主啊，因伫逐时逐所在的敬拜，拢要成做主欢喜的祭。愿主逐时拢甲因三角之地，甲阮每一个兄弟姊妹伫出外的人三角之地，互阮的心不时拢甲主紧连结。阮将阮的兄弟姊妹搁一摆仰望伫你的手，阮安尼感恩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你的名来求，阿门。煞接，咱为着教会的生活，佮有今仔日的礼拜祈祷，愿主的圣神伫礼拜中间来做工，互各位兄弟，佮有讲的，也是听的人，拢会当有主的引带来得到安息。嘛，愿主赐福互教会中间逐项事工的服侍者，拢有对上帝来的智慧，佮有气力。咱三角来祈祷。啊，你也是啊，总为着今早起敬拜，迄个祈祷，恳求上帝你温健伫阮中间，帮助阮所有兄弟姊妹伫敬拜中间，会当来甲上主你相见面，伫敬拜中间甲主你相拄，互上帝你的救恩，上帝你的真理的话，赐tou阮每一兄弟姊妹，互阮搁一遍来到上帝你面前来当立志继续行主为阮盼望。恳求上帝你会当伫阮今日中间礼拜中间所有服侍者。所有伫你面前，亲爱的主，感谢你，
阮知影你是施了真侪恩典，伫你所听的教诲。虽然阮有真侪不足，有真侪会无够野，毋过主，你无看阮的微细，你用耶稣基督的恩典来救赎阮，互阮靠你的时，就知影有气力、有望，会当来跑走你所想使阮的道路。所以主，求你的圣神使阮束缚伫富强教会，佮有今仔日逐项的服侍的工课中间，主啊，帮助阮会当倚靠你来信靠你，来有得到这个气力，来彼此服侍，来成做这个世界的光，这个世界的盐，就亲像你伫阮中间所做的共款。主啊，阮较无佮较侪来将你的福音来传予这个世界的人，互因听到这福音的话语的时，就会当来领受这个极大的恩典，对生命有永生的望。主啊，帮助阮，若明白你的道理的时，就哪知影阮会当安怎倚靠你，就哪知影阮要安怎来行活命的路。感谢主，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愿上帝伫耶稣基督内面的应允，成做咱伫世间生活的望。只是邀请咱来唱，煞只来唱，主要过来。主要过来，扫家己声地大胆，接我转去，天家快乐无间。我要献，强逼回头来敬拜，不用上帝，我主你真伟大。我心出声，落上帝生命，已经伟大，何等伟大！我心出声，落上帝生命，这是邀请咱会当对坐定来起立，来学乐咱的主。何等伟大！咱三个来讲。我心出声，落上帝生命，已经伟大，何等伟大！我心出声，落上帝生命，已经伟大。咱搁较侪来学乐咱的主。我心出声，落上帝生命，已经伟大，何等伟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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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伟大，何等伟大！上帝的恩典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就会得到。上帝的恩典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就会得到，因为咱心内若要相信，就会称赞伊，天若最若信了伊的，就会得到。上帝的恩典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就会得到，因为咱心内若要相信，就会称赞伊，天若
的，就会得到救。上帝稳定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就会得到。上帝稳定。上帝的稳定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就会得到。上帝的稳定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就会得到。因为人心内若要相信，就会像这日天若吹来神的伊的，就会得到救。上帝稳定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就要得到。因为人心内若要相信，就会像这日天若吹来神的伊的，就会得到救。上帝稳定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就要得到。因为人心内若要相信，就会像这日天若吹来神的伊的，就会得到救。上帝稳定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就要得到。因为人心内若要相信，就会像这日天若吹来神的伊的，就会得到救。上帝稳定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就要得到。这是邀请兄弟为着上帝的稳定，是遐尔大喜乐伫咱每一个人的生活中间，来感谢、来阿乐，做安尼的祈祷。咱三甲开嘴来祈祷。啊，主啊，是啊，主，我们是感谢上帝，你的稳定默默伫阮的生命中间。主啊，我们因为安尼献上祈祷，献上感谢。主啊，看上帝你帮助阮小弟兄弟姊妹，会当知影要安来回应主你的听，回应主你的稳定。哦，主啊，你是阮的生命的主，是阮生命的光。哦，阮要祈求你，因为因这阮这一生就会好了。哈利路亚，感谢上帝，我相信上帝你。心内若要相信，就会像这日天若吹来神的伊的，就会得到救。上帝稳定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就要得到。因为人心内若要相信，就会像这日天若吹来神的伊的，就会得到救。上帝稳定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就要得到。因为人心内若要相信，就会像这日天若吹来神的伊的，就会得到救。上帝稳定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就要得到。因为人心内若要相信，就会像这日天若吹来神的伊的，就会得到救。上帝稳定是要白白予人，只要你相信就会得到。只要你相信就会得到。只要你相信就会得到。咱用花下来学乐咱的主，主啊，感谢你，愿主圣神，你帮助阮搁较深来学乐你，来相信你。互咱愿意降服伫你的稳定中间，来接受你的养赐。只是邀请咱来认上帝的疼痛哪会遐大？上帝疼痛哪会遐大？欢喜是乐予我，叫我比你上欢的人。予我甲伊分我，因为我知所信的救主，若亲信我可为你保守，为保守所交托你的，为保守你家己人，耶稣稳定来。就我的我心内，因为对心先给福音，心为平安主宰。因为我在所信的救主，那亲信我可为你保守，
为保守所交托伊的，为保守的家己人。因为我在所信的救主，那深深默苦，为你保守，为保守所交托伊的，为保守的家己人。信心感动乃会行过，我心在归心，先修好因心修感化，奇妙我心经历。因为我在所信的救主，那深深默苦，为你保守，为保守所交托伊的，为保守的家己人。白行信心上归伊的，一些一光一段，自归也个也万不得，路一秒不算。因为我在所信的救主，那深深默苦，为你保守，为保守所交托伊的，为保守的家己人。因为我在所信的救主，那深深默苦，为你保守，为保守所交托伊的，为保守的家己人。这是姚超来来吟圣诗第2首。现在，现在，现在，尊严多主宰，蓝调秋挂在小路，兄弟寺庙。现在，现在，现在，将你的最高爱。兄弟起，尊敬先就在。现在，现在，现在，万仙都敬拜，免有感恩尊严，可见的不足之。渐渐慢慢天光，你的我们敬尊，这下感谢耶，我兄弟大恩。现在，现在，现在，尊的大主宰。万民大下言是我们兄弟出兵。现在，现在，现在，尊高万岁大，乐上威信，都以大主宰。阿门。
对你，阮知影你无要弃杀阮，反倒转找肯耶稣基督来替阮死，用你的宝血来压榨洁净阮，互阮明白耶稣基督的救恩，就有这个气力，紧紧活头，无陷落伫罪恶中间。主啊，为着安尼的恩典，愿你帮助阮，信靠你，嘛倚靠你圣神的大气力，要帮助阮来赢过一切的罪恶，搁有黑暗的关系。亲爱的主圣神，今仔日愿你施恩，互阮的心灵得到真实的把助，有望气力来尽心听你，嘛听人，亲像咧听家己。感谢主，只是要求咱用主教是咱的祈祷文来讲。阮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正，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日子今仔日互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无得带阮入入去，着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请坐。启用，请咱掀开周报上尾页第11页，启用文54篇，我来启，你来引。心灵善解的人真有福气，忧伤的人真有福气，温柔的人真有福气，咬喙焦羡慕上帝旨意实现的人真有福气，熬怜悯的人真有福气，心清气的人真有福气，促进和平的人真有福气，为着实践上帝的旨意受迫害的人真有福气。祈祷咱三角来祈祷。全能永活、自有永有的天父上帝，阮要伫列邦中传讲你的荣耀，伫万民中传讲你所做。主啊，阮感谢你，借着十字架的救赎，互阮会当伫你的内面享受你赏赐的恩典，得到丰盛生命。今仔日透早，阮搁一摆来到你的至圣所来敬拜你。亲爱的主耶稣，求你的保护亚看保护，命令一切忧伤、悲伤、甲苦毒，都要伫阮的生命中来消除。听阮的救主，求你疗赎阮的骄傲甲无顺服，帮助阮圣洁阮的心智来服侍你。有时阮得罪你，也伤害别人。天父上帝，求你圣神的光照阮，互阮看见家己的欠缺。求你也赦免阮伫逐项处事中的纷争甲嫉妒。求你的保护亚看高抹我所有的过犯，洗净我一切不义。互阮时时警醒，时时来找求你的面，找求你的旨意。主啊，要将你摆伫我生命中的头位。帮助阮哪来哪像你，也求你修正阮、更新阮，互阮学习有你柔和谦卑的款式。亲爱的主耶稣，今仔日是教会青年主日，阮特别要为教会中的青年献上阮的祈祷。主啊，伫遮的中学、大专读册甲社会就职的青年，是教会重要的成员。因若成长坚强，教会就得到新活力；若因流失，教会就失去新的气力。求主帮助遮的青年，伫求学的时学习财物甲学习信仰，看做同款重要。伫因就职服侍教会的事工，甲职业会当来并行来行。
伫感情、婚姻、甲家庭要建立的时，主利用信仰来做因的指导，透过牧长团队的协助，互因成做健全的基督徒。愿主上帝亲自吸引青年人的心，互这个青年较无主，甲主同行，学习主耶稣的款式，诚做有影响力的领袖，诚做会当被采派出去为主得人的人。救赎阮的主，你是道路、真理、活命，因为你的救赎，互阮得到顶头生，互阮的生命得到永生的意义甲祝福。你对阮每一个人拢有美好的旨意，阮所领受的恩惠甲才能，都是你所赏赐的。求你帮助阮，成做你尽忠的好管家，互你的国降临。你用你的信息关联扶持阮，使阮有力量较赢试炼，互阮学习耶稣的款式来服侍正人，服侍主。主啊，也求你兴起阮众兄弟姊妹，透过教会的牧养，成做忠心的门徒，加添阮信心，遵行大使命，互福音传到地极。主啊，阮来倚靠你。你的确兴起阮愿意回应你的呼召，合一圣洁，行你的道路，甲你连结，为福音跑走无停。主啊，恳求你带领富强教会，成做这个社区的光，成做这个城市的帮站，成做全台湾的祝福。愿你的旨意就行伫富强教会当中，神的名要尊崇，被高举，被荣耀。阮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的圣名，阿免。主你阿乐，听阮祈祷，你的囝里谦卑求讨，阮若所求，合你旨意，愿你应允，献出主的。享受上帝的话，今仔日圣经节记载伫两位所在。第一位所在伫马太福音28章19节至20节。第二位记载伫使徒行传第2章37节到38节。好，我来读。所以，恁着去召万民来做门徒，带因洗礼，互因归伫爸。敬信神的名，教是因遵守我所互恁一切的命令，就会记得我逐日甲恁同在，直到今世的结束。众人听到这个话，心亲像互刺插着，对彼得甲其他的使徒讲：各位兄弟，阮应该做啥物？彼得对因讲。着悔改，遮个人拢着奉耶稣基督的名受洗礼，互恁的罪得到赦免，就会领受上帝所赐的圣神。现时，今仔日咱用提摩太牧区的影音现时。
讲道，今仔日咱请叶庭生学生来讲道。今仔要传讲的信息是：信靠顺服，得救蒙福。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这个家庭来咱富强已经拄啊满一年，搁一礼拜，所以真感谢这一年来夏牧师，搁谢牧师，搁咱耶鲁传道，搁咱正这个长老执事，以及咱兄弟姊妹对家庭的照顾，家庭拄啊借这个机会，直接甲大家说多谢，多谢大家照顾。嘛，我后壁多谢我后壁还有8个月的时间，甲望大家继续虔诚。那今仔日真欢喜，伫即个青年主日有即个机会，甲大家来分享，大家来讲即个洗礼重要性吼。咱要真做基督徒进前吼，大家拢有一个真大的冲击啦吼，可能就是即个洗礼啦吼，洗礼。特别是若讲你以前并毋是即个信仰的人，可能迄个冲击会愈大吼。所以也定就想讲透借过即个机会，来甲大家来。咱做伙来了解即个圣经顶面到底对洗礼是安怎甲咱教导？咱先做伙来祈祷。创造天地海，甲其中万美的上帝，阮的主啊，阮感谢你，感谢你，搁一遍赏赐阮一个美好的主日，也互阮会当感受到你对阮亲像父母一样，招呼阮来到你的面前，互阮知影。阮着应该爱像耶稣呢，知影，阮着爱伫阮的爸厝啊。所以主啊，感谢你招阮来到遮来亲近你，无论是伫礼拜堂，或者是伫厝的线顶，阮拢知影，阮要来领受你的话语，互阮专心致意来亲近你，因为阮知你的话是阮脚前的灯，路上的光。你的话要来光照阮。温暖阮，照光阮的黑暗，嘛照明阮头前的道路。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免。好，我今仔日会选这个主题吼，主要是讲，之前我有一届伫咧提摩太团契的时阵，有一届拄甲一个青年，咱头头影像头顶嘛看到伊吼，伊已经伫咱教会几啊年啊。嘛拢固定有来伫参加团契，搁有即个嘛，甚至已经有伫做服侍，有侪侪服侍，无论是提摩太迄边，也是咱主礼堂即边，拢有伫服侍。我问讲，你敢洗礼啊？因为伊嘛已经大学啊，结果伊甲我回讲，未。我就想讲，我都看伊遮热心人，还未洗礼，我就甲伊讲一寡理由，讲就是邀请伊进来洗礼安尼。结果伊甲我讲。敢着遮早洗？我听了是足烦恼，想毋遮早洗，无是当时才要洗啦吼。所以我就想讲，这我应该家己嘛好来了解一下，这个到底圣经是安怎甲咱讲，这个洗礼到底有偌重要吼？所以来咱若真正吼，我家己感受是讲，足侪基督徒一定拢有一个后悔，特别是愈侪会信主的人，愈有一个后悔，会讲吼。我若毋较早信主诶，所以真正你若无紧受洗，无信主受洗吼，你真的是亏大了哦，你后壁你就有种感受。咱就先来看吼，因为我咧整理即篇讲道篇诶时阵，我就去想，就伫回想，我家己当初是安怎受洗，我就发觉讲，就是因为我受洗其实甲阮翁有真大诶关系，是我是结婚了后，我才进入教会，阮翁是第3代基督徒。伊对即个信仰是非常的坚定，因为伊细汉时阵无去教会会晓讲，所以伊对即个信仰伊是掠足条。阮兜一礼拜是爱去做一冬啦爱去教会做53礼拜包括新春礼拜嘛对迄个当初是还未信主的我来讲结婚了后。逐项拢真好啦就是做礼拜无介好因为我听无啥有讲道，所以去感觉足艰苦的。迄时阮的教会阁无即个团契无小组所以做礼拜了就走安尼，那就拢无感受到教会迄种团契温暖所以我就真袂爱去教会。好佳哉
无几年了，阮翁出国去做工课，所以我就自由啊。但是因为佫无几年了，我嘛头路失调，伫厝顾囡仔。全靠营去北京教会，我是去北京教会参加即个小组啦，是嘛走几6间无开始有查经的即个机会。即个过程可能互我豆豆有领受着讲，即个团契小组实在真好，所以伫尾啊，伫到差不多结婚了8年后，阮翁感觉讲，我咱袂使。我无去教会，阮的囡仔嘛拢无去教会，所以伊就只好国外头路失调，倒来带我去找教会。尾后阮就去到岛南教会。去到遐时阵，拄好拄着因有一个课程叫做启发课程。这个课程甲咱的幸福小组差不多是一模一样啦，嘛共款是8个礼拜。这个8个礼拜就甲咱介绍上帝是啥物啦，耶稣是啥物人啊，咱甲伊啥物关系，做是啥物等等。而且这个课程了后，牧师拢会伫咧讲道了报告的时阵，就讲咱过来咱今年当时要办洗礼，需要洗礼的人兄弟姊妹爱去报名。伊安尼一个报告我就对我足大的提醒，我就心内拢有2个声，一个讲我应该爱去洗礼，应该去报名；一个就讲阮教会洗礼是跪你头前啦我讲我会歹势呢，袂好但是就安尼伫遐挣扎伫遐征战，一直到佫一遍，牧师伊佫安尼报告了，我心内也是伫抵动其实我心内上大的抵动就是我用一个理由讲我有选择信仰的自由啊，我就有这个想法伫遐抵动。结果当我安尼想的时阵，忽然我脑海有一个声甲我讲，不是你拣选我，是我选择，是我拣选你啊！去有这声惊到，没有过那种经验，我真的是被吓到所以就乖乖去报名了所以感谢主，和我会当伫2009年的感恩节，我就在那个时候受洗虽然讲受洗啦，可能有人嘛想我洗了，敢真正有啥物效果？有的人甚至嘛讲，我嘛有伫做礼拜啊，嘛有伫团契，甚至我嘛会奉献呢，嘛甚至嘛斗服侍啊，安尼敢着搁，我都甲基督徒共款啊，敢着搁受洗？我嘛认为我是基督徒，敢着爱受洗？嘛有人感觉讲，受洗就袂输是迄个摕到天国的门票，就摕到了，就等于厝的等死了后来办告别式，敢加安尼尔？所以我想讲，咱就先来看圣经顶面到底上帝是安怎甲咱教啦所以咱先为伊的实行的部分来看者伫即个咱洗礼大部分主要就分做3种就是圣灵洗礼、坚信礼这2项洗礼了，你就会当成做即个悲惨的会员就用做伙参加即个另外一个圣餐礼另外一个圣礼典叫做圣餐礼啦过来一个就是小儿洗这个通常拢是爸母带来遮受洗因要细汉无法度确信一等到因大汉会当确信伊的信仰的时阵，伊才过来做坚信礼就会当成做悲惨会员那什么人替人施洗呢？咱即摆看无共教派的人，有诶可能小组长就伫帮人施洗对无？但是长老教会的部分，咱是认为讲就是爱即个迄个教会的牧师佫有现任的长老若迄个教会无牧师无牧师的话，可能就迄个中会派即个小会议长的牧师佫有迄个长老去伫迄个教会内底。伫做礼拜过程当中来办这是咱即马台湾咱长老教会的即个洗礼部分啦安尼咱来看洗礼到底伊的意义啦总共来讲，伊用讲就是主耶稣伊接纳甲受权的一个礼仪一个礼仪也是即个受洗会当因着信来认罪悔改甲耶稣基督的死甲过活来结合来得着救。了后呢，伊就当归伫即个圣父、圣子、圣神的名正做伊的门徒，甲伊教会因为咱基督就是咱的头，咱的教会是伊的身体所以咱就是伊的肢体做伙来学习，做
活即个敬虔的生活。吼，咱甲分做5部分来讲吼。来，第一个部分，这咱头拄讲的吼。第一个部分就是，说的是耶稣，耶稣互咱的一个礼仪啦吼，伊毋是伊创办的礼仪模式啦吼，是应该是讲施洗约翰啦吼。施洗约翰，咱知影伫即个马太福音第3章遐都讲，遐有记载吼。耶稣伊就是当初施洗约翰伊先伫个约旦河遐帮人做即个悔改的洗礼，所以耶稣就嘛共款去遐吼，去遐参加即个礼仪，互甲咱做一个示范，讲即个礼仪是应该的吼。而且耶稣就甲咱讲，才有一段经文吼，歹势，我摆毋着所在。吼，伊就讲这是咱。合宜就应当的意思吼，应当爱照即个礼仪来行啦。哦，就像古早人去拜师傅啊，吼，拢有一个拜师的迄个仪式，吼，是一个公开的、正式的承认的仪式啊，吼。所以共款耶稣嘛感觉，耶稣嘛承认讲，这是一个真好，咱应该爱安尼做的一个仪式吼。而且过来，咱看到马太福音的28章，伊上尾就是耶稣伊要上天进前，伊互咱的大使命。伊就讲着讲，咱就爱去，当然即个使命直接当初是互即个使徒，互遐个使徒讲的，讲恁就爱去找遐还未信主的万百姓，来做我的学生，做我的门徒，做我的门徒，就是互人去甲耶稣建立，产生一个使徒的关系。师生的关系，师生关系当时，耶稣安怎做，咱就对安怎学嘛，这顺服。无你若无要甲伊对做，你来做学生要创啥？咱就是为着要甲伊学习，再所以正做伊的门徒。门徒嘛，讲就是基督徒啦，基督徒就是基督的门徒的意思，所以耶稣安怎吩咐，咱就对安怎学习。好，过来，咱来看这个，过来是一个第二个吼，就是洗礼，就是会当有信心感动，互咱我都认罪悔改，罪得赦免。好，这伫记载伫个《使徒行传》第2章遮吼，共款，咱有念到即段，就是咱知迄就是五旬节的时阵，耶稣拄上天了，迄个第一个五旬节。信心降临，或者彼得甲遐使徒，因有法度讲方言，就是传说即个福音，福音其实就是上帝的大作为啦吼。这大作为就互这听的人，伫现场听的人嘛，去受到这个信心的感动，所以因会当感觉讲，因就发觉到家己当初轻看即个耶稣。背弃耶稣，甚至要甲伊钉十字架，因甘愿要爱巴拿巴，无爱耶稣，要气杀耶稣的即种罪，因就认出家己的罪，所以就感觉讲哇，我犯罪要安怎？所以走去问遐门徒讲这个咱就爱悔改，爱反悔，无共版本有写反悔啦吼。爱反悔，那才而且佫受洗，毋若反悔尔，爱受洗，爱受洗，安尼除去咱的罪。即内底有讲着讲罪啦，啥物是罪？罪其实伫咧圣经有足侪记载吼，若有兴趣通倒去佫查，伊。足侪种，包括讲自私自利啦，即个结派结党啦，欺负人，邪念啊，私欲啊，等等，这拢是有足侪种。咱人当然无可能所有的罪咱拢会犯啦，但是咱拢会犯有几种罪安尼。当咱有发觉，即个歹势，这约翰福音一书遮有写一个上清楚的啦吼。伊就甲咱世间的罪吼，大概分类做3种，一种就是叫做肉体的私欲，一种是即个目睭的私欲，咱看介意是咱用目睭去分别佫有即个今生的人生的骄傲啦咱拢追求有好名声，追求即个有好的快乐，恁一定有足侪疑问啦追求好名声，敢毋是好代志？这个以后有课程另外讲啦好来。
这就是罪的种类啦吼。人要总用来讲，就是无下伫上帝心意的，则就拢是罪啦吼。若下伫上帝心意的，就叫做义，叫做义。那咱这是华语版的吼，过来，吼，所以咱一个人吼，要为毋知影啥物叫做罪，嘛毋知影家己有罪，一直到知影啥物叫做罪，佮家己发觉讲家己心上有即种罪，吼，这是要有一定的信用过程啦吼。当然，咱伫使徒行传有看到即个是一种汹涌和信心感动，伊就知影要安怎。伊就有感觉，吼，即种就是较特殊，因为迄是使徒迄个拄开始的时代。咱即马大部分，吼，当然嘛是爱借着即个圣神的感动，吼，互咱有法度来做认罪甲悔改。咱悔改要有行动啊，吼，即个悔改就是180度的转向，吼，咱原底拢照家己的意思咧行，吼，我就是安尼想安尼行。即马呢，我要来照耶稣的意思。照耶稣所教导的来行，吼，这是完全都是甲咱的老我，吼，旧的我先放一边，甲耶稣放头前，吼，知影伊要叫咱安怎行，这种叫做悔改哦，吼。所以洗礼透过洗礼，真正就是甲人讲，是一个昭告世人讲，这就是我真正有悔改啊，我要来信主，吼，我要掠耶稣做我的指示，安尼。好，过来。好所以即个彼得甲因教讲，即个方式，我已经知影有罪啊，我要哪拄起即个罪，就是爱受洗礼，吼，受洗礼而且受洗礼了后，吼，咱就会当得到2项的好处，吼，就是第一，咱的罪一定会当赦免，咱若愿意信耶稣，耶稣伊是做有慈爱，伊绝对会赦免咱的罪，吼，会接纳咱。过来就是咱会当得到圣神的恩赐。这圣神的恩赐有啥物作用呢？咱等后壁来讲吼。好，就是我讲了较紧，好来。好，所以洗礼总共来讲，洗礼就是上帝对咱的一个拯救的计划。上帝创造咱人本来是真好，吼，伊拢看做是好，但是因为即个人犯罪，吼，拢要。家己想，家己要做安尼，所以造成咱就离开了上帝。但是上帝毋甘咱安尼，搁继续犯伫罪内底，所以用即个耶稣的替赎来做拯救咱的计划吼。那伫以赛亚内底就讲啊吼，即个耶稣伊本身并无罪，伊去受洗伊并无罪哦，但是伊去受洗，只是要为咱。要甲咱讲，这是一个合宜的礼仪，应该爱做的代志，吼，应该爱做代志。而且呢，伊甲咱所有的罪过担当起来，吼，那所以也嘛表示讲，耶和华就是这是伊的旨意，所以伊定义要互耶和华，互耶稣成做咱的赎罪祭。好像在旧约时代吼，人的罪是爱透过一个祭司赎罪祭，吼，甲有法度除去迄个罪。互咱搁一遍甲上帝过好，所以耶稣就是迄个赎罪祭。吼，咧彼得前书则嘛讲，吼，即个咱人呢，其实耶稣伊是替赎咱，吼，伊即个义的代替咱遮的不义的，吼，为是为着，互咱会当搁一遍转去甲上帝面前啦，吼。好主要这就是要互咱，甲咱确信讲吼，咱虽然误会，因为咱受洗了嘛，无可能所有罪都拢无去，甚至受洗了还佫会继续犯罪，吼，所以这个时阵要安怎？有的人可能发觉讲，因为已经知影家己的罪，嘛捌啥物叫做罪啊，所以咱就法度分辨咱家己有犯罪无。当咱发觉的时阵，有的人可能就惊着，伊就毋敢来近我上帝。吼，伊就毋敢来，也是有的人心内想要做无好的代志，就讲安尼上帝可能会甲我念，所以就毋敢来我近上帝。吼，是有人会安尼哦，所以即点吼，得甲咱确定讲，耶稣的即个替赎，甲咱讲，伊真正已经早就甲咱替赎啊。咱只要愿意悔改，伊拢要接纳咱，吼，上帝拢要接纳咱，所以互咱有一个无通责备的心啦，的良心啦，咱就袂阁一直责备家己啊，毋敢去上帝遐。
这是一个重点。过来，洗礼就是总共来讲，就是讲伊会透过圣神甲咱提醒，互咱知影，互咱认出咱的罪，互即个耶稣的，咱会去感谢讲啊，无错，虽然我以前可能无认上帝，也是讲我有侪其他的罪过，但是因为我信耶稣啊，伊已经帮我做退赎，我已经拄起迄罪，上帝会接纳我，我，但是虽望我嘛无办法靠家己甲所有的罪拢处理掉，但是伊共款要来互咱得到救，要来接纳咱，那我本身就有即种感受，我想咱每一个人拢加减有即种感受就是我伫信主进前其实因为我的家庭的关系，阮老爸大概伊中壮年期间20-30年拢伫食酒几乎是天天醉的状态所以阮的生活实在是受真大的影响啦嘛对我的性格小可有影响。我就较自卑，较自卑即个人会较嘛容易忧郁，若是我啥物代志无如意就开始伫艰苦安尼但是我洗礼了足奇妙的，我伫有一届伫做礼拜时阵，我想有一个声甲我讲我爱饶恕阮老爸，我袂用阁怨恨伊啊。所以，而且佫有一个特特殊的想法，就出来讲我爱去疼惜阮老爸，我就去回想阮老爸伊是安怎会安尼，伊是安怎一直食酒，其实是因为伊嘛无互阮阿公好好甲照顾，好好对待伊，所以伊无得到遐疼痛，造成伊的人生就怎安尼开伫家己食酒的部分，所以即种。雄怎啊无去迄种怨恨还是讲自卑的心，迄种性格怎啊突然就不见了呢？我嘛无做啥物努力，像就算因为就算以前捌学过心理学啦、智商学即是我都帮助我觉察呢我发觉讲我这可能就是啥物原因所以造成我有即种性格，但是想要努力就歹控制嘛是改袂过但是因为圣神的感动，因为特别是洗礼了，就开始有即种改变真的我感觉足神奇的上帝即个医治啦因为我已经规治的名下我是个囝儿，所以伊无爱我搁陷落伫迄种罪恶当中，我就感觉家己得到即种人咧讲的真理的自由啦啥物叫真理的自由？即个真理就是我是上帝创造的。上帝是因为疼才创造我所以伊怎么讲？伊会带领我头前的路站，伊希望我好好过那伊嘛创造我是有伊伫我生命中的安排使命甲即个价值的其实咱每一个人拢是安尼啦好，过来咱来看第三个，就是受洗，就是归伫主的名这因为可能是这个翻译版本的关系啦你拢会讲就这段经文这个马太福音28节，伊则讲恁着去招万百姓歹势咱看头顶的看华语的华语的写来讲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这样听起来好像父子圣灵的名只是一个动作而已但是伫这个台语本的也是咱看英语的部分伊就会讲是恁着去招万百姓来做学生做伊的学生甲因行洗礼，互因归伫爸囝圣神的名台语本等到翻译得较好就是咱着归伫的名啥物叫做归伫的名这伊的名一个人的名最重要的迄重要主要是讲就是特别是上帝的名，就是伊的权柄即个范围比如讲咱有一个杯头顶拢会打姓名贴咱就知这送的名这就是伊的权柄，伊的权职是讲咱的护照头顶有国家的名对无咱就知即本护照的人就是即个国家伫保护的这就是一个权柄的名即个重要啦过来咱看即个第5点咱看到即个洗礼甲归伫名即个结论就是主要咱咧讲耶稣咱内容倒来看即个头拄马太
马太福音遮讲到耶稣受洗时阵发生啥物代志？耶稣受洗时阵呢，这突然天就为伊开，而且佫有圣神亲像钱啊降落伫伊的身躯顶，也佫有啥物？佫天顶佫有写出来讲，这是我疼的囝，我所欢喜的，这是我的爱子，我所喜悦的。所以共款，咱受洗时阵，天顶嘛是安尼哦，天顶的天使嘛伫为咱欢喜唱歌哦。而且佫有即个上帝，伊伫遮甲咱做出一个示范，讲咱是伊的所爱的囝，咱是伊所爱的囝，咱就诚做上帝的囝儿，上帝的囝儿。所以不管恁是几代信主，咱叫上帝拢叫啥物？叫天父啦，袂因为你叫天父，你阿公叫天父无共款，所以咱拢是伊的囝，就是为即个圣经遮来会当知吼。来，这是话，所以这个洗礼呢，当初时的这个状况就是像安尼，是一个公开的仪式，一个公开的一个接纳，个确定你的身份。你即嘛有一个新的身份咯，咱就是上帝的上帝的囝儿哦吼。有的人讲咱是天国的公主跟王子啊吼。如果上帝是国王的话吼，好所以呢，这个就是公开来甲这个会众啦，伫咱教会内底，就是公开甲会众。会众包括你家己，佮有圣父、圣子、圣神，咱看者圣父、圣子、圣神，以及甚至包括甲撒旦、甲迄黑暗的势力，甲宣告讲，我已经承认耶稣基督是我的救主，我是属地，因为我伫规地的名，我是属地基督的哦，我是属地基督的哦，你袂用黑白甲想要甲安怎哦，这一种保护啦吼，我嘛知影。为打开始，我就知影我的源头伫倒位，我的性命是安怎来的，佮有我嘛开始看到我家己价值，上帝要带我行迄条路是啥？我的命定啦吼，嘛知影，当然我就搁较清楚知影我的未来的目标伫倒，我的人生爱为对条来行上有意义吼，所以伫即个过程，咱就会当去认捌，嘛搁爱积极去认捌甲学习佮有即个顺服伫即个需要耶稣甲咱教的遮代志，咱因为咱去了解伊的权柄是啥物，伊的旨意啊，伊对咱的命令甲指挥，伫即个顺服的过程，其实就是伫享受上帝对咱的祝福、对咱的保护，甚至是医治，像我头仔迄种。我的性格自己就突然自己调整，那真正就是有上帝医治的过程啦吼，嘛是一种拯救吼所以这是咱规地的命的好处。再来第4项就是受洗，咱就是甲基督联合同死同顶是个同死同过活，而且过活了毋是佫共款以前迄个活起来毋是以前迄个活起来，是一个新的生命是重生哦。咱活出来是无共款的生命毋知大家还会记得讲，你受洗的时阵，牧师问你的3个问题是啥物无？这想要找人回答，无要紧，咱直接看答案。咱看台语的反式。第一条就是你有信。咱做伙来念好无？复习一下来，你有信上帝做你的天父，耶稣基督做圣神为你保惠师吗？第2条，你有信息为你的罪，信靠耶稣基督。过来第3条。因为当头前迄2条的回答yes 的话，后壁迄条咱就应该安尼爱来来尽力来服侍伊嘛行伫伊的即个道路顶伊要带咱行迄条路，咱就毋好搁敢用家己想啦所以这互咱看到讲受洗伊就是
受洗吼，当然可能有的人还会犹豫啦，讲受洗敢真正即个都罪拢无去啊嘛吼。我头讲的其实受洗了，主要是迄个无信主的罪会无去，吼，互即个上帝看咱做好，伊就感觉讲，好，咱已经有信伊啊，吼，伊就接纳咱，而且伊个互咱的一个新的性命，吼，新的性命，即个新的性命嘛是有一个新的身份，吼，就是咱头讲的上帝囝儿，甚至佫有一个新的积分，吼，即个新的积分就是咱做上帝天国的公主甲王子，咱的行大一定爱无共款嘛，吼，就像咱看即个即马英国皇室，还是讲日本皇室，咱嘛用无共款的标准甲角度来看因啊，吼，所以。共款，咱就会有无共款的行大，这主要就是咱你讲活出见证，就是伫这个时阵啦吼。好，过来我们看最后一个，好，好，这样有这个罗马书这内底，其实相关的经文还很多啦哈。我先就是找几句哈。伫罗马书才有甲咱讲吼，这个咱受洗吼，就是来甲。伫即个洗礼来入伫死，咱的老我甲耶稣透过洗礼来入伫死，互咱会当认罪，会当认出咱的罪，咱就当死甲伊当死当埋葬，咱的老我就给咱埋葬了。我要搁挖出来是一个新的无共款的，互咱的对死人中各活，所以咱头拄有讲的，即个受洗了罪，确实是会当。咱若信，就会当得着救，吼；无信，就定罪啊，吼，就一定会定罪。好所以最后咱洗礼就是为着要互咱加入教会内底，成做肢体，吼，成做肢体。伫即个哥林多前书，则就特别甲讲，吼，咱就是上帝的即个肢体。好，刚才嘛讲，既然是肢体，咱都要合一，安怎合一？你总袂用讲啊，我是肢体，我是骹，我是手，我是倒骹，你是正骹。我正骹想要行即边，倒骹想要行迄边，无合一，咱就毋知要行迄对啊，吼，所以咱就一定要合一，咱才有合一表示，就是讲咱有共一个目标啦，咱有共一个目标，吼，咱来才行会出去啊，吼，佫会，佫会咱就会当，因为咱身份无共啊，吼，就像我头讲，咱即摆已经是天国的王子跟公主呢，所以咱的行为。照你讲，人看咱的标准嘛是无共，吼，所以我相信有足侪人，有当时毋敢想要做一个基督徒，是因为拢捌听过人讲，恁基督徒恁讲出来的标准拢比一般人较悬对无？吼，所以其实有的人会感觉有压力啦，吼，但是其实这就是伊看到咱以前咱的前辈，咱的以前的兄弟姊妹，因有好的行大，所以伫世间当中，互人即个好的印象，感觉讲。基督徒就是较有疼心、有包容心、有智慧，所以这其实是对咱来讲是一个期许啦，你莫甲当作压力，迄是一个期许，嘛表示讲咱是做会到的，因做会到，咱就做会到。好，再过来，以弗所书则嘛讲着咱就伊则特别强调，伊去第5节就讲，咱的即个共一个愿望，是有一个主一个当一个信心共款爱受洗。佫共一个上帝，所以咱个人拢因为安尼来得到无共款的恩赐，这恩赐啥物人啥物恩赐这是照上帝意思，毋是照咱的意思啦。当然咱可能罔求罔讨啦，比如讲我足想要嘛有机会来遮带敬拜赞美咧，你用讨啦，你用尝试，但是主要是讲咱每一个人无共款的恩赐，所以咱爱安怎，咱袂用，咱都要来教会来教会爱互相同工，做伙包容，袂用讲有人会晓弹琴，嘛足想要弹琴，明明都袂晓，有会晓弹琴，咱就嫉妒啊是安怎？这都毋对，咱颠倒是爱甲学了，会感谢讲，阮教会有足侪会晓弹琴，阮教会有足侪人会晓拍鼓，有足侪人会晓带小组，等等。啥物人有恩赐，咱颠倒是欢喜接纳，毋是讲这个去甲伊。拜帖啦，是嫉妒啦吼，而且尽量互遐个因为咱人拄来有当时无一定迄款的恩赐，迄款的信心恩赐，可能领受较无遐济，来到教会了，会用斗甲培养，斗甲鼓励，互每一个人拢有即个服侍机会，每一个人拢去发掘伊搁较好的即个信心的恩赐，
我头讲的温书是用讨的哦，是用讨的。哦，所以你若有感觉讲哦，某一种温书你足想要爱，你用共天父阿爸讲哦，吼。好，过来啊，所以咱主要就是爱活出这个上帝的荣耀啦吼。好，咱讲倒来，咱头仔讲的是讲受洗有遮个好处，啊，佮有遮个即个意义。那对遐毋洗礼来讲吼，其实嘛是伫甲咱讲吼，虽然你无洗礼，吼，虽然甚至可能你还毋捌上帝，但是呢，上帝嘛共款，伊的疼痛真正是丰富的吼。伊讲伊的日头是照好人嘛，照歹人啦吼。啊，共款伊嘛是呼吸得到空气啦吼，这上帝创造的吼。啊，像所以，如果你但是你若来信主，你可以得到更多。吼，你通得到更多的。我头头讲的，信心的温数是会当讨的哦，吼，特别的温数哦。咱教会当中嘛，足侪人透过祈祷得到医治的，吼，即种的过程是，即种的故事是真侪啦，吼。所以你若无洗礼，无要真正来接受，吼，那其实迄就亲像讲吼，你去一间高级的餐厅，啊，家己食白饭啊，你嘛食会饱，吼，嘛食会饱，但是。这差足济嘛吼，啊，也是讲你个共款去花东遐花莲台东佚佗，结果你通坐你车顶看风景啊，哦，啊，这就无彩啊，对吧？吼，所以这个无受洗可能就这种状况啦吼。我歹势，来，好，所以我受洗了后，我受洗了后吼，也不知道为什么吼，真正是。莫名其妙哈，莫名其妙是好的形容词哦，就是难以形容出它的美妙了哈。莫名其妙，觉得说，我就足想要传福音，但是我迄时阵因为对圣经也无介了解，那甚至我嘛袂晓祈祷啊，所以我的心肝会晓一招，我就是甲人吼招去阮教会啊，找阮牧师开讲啉咖啡安尼吼，但是这效果足歹的吼，因为我无继续顾嘛吼。啊，其实以我本人来讲。阮翁就讲，我是伊第一个 best 啦，嘛是有受洗的这个 best 啦吼，所以best 咱拢知影是爱对调调的吼，是爱足侪关心，才有可能互伊受洗啦吼。啊，好佳在阮教会4年前，牧师就开始带阮教会做伙做幸福小组，啊，阮就开始有一寡门训，啊，门训了后吼，我才知影讲，哦，原来真正是逐项代志拢甲上帝讨啦吼，但是莫凊彩讨停车位啦嘿。那我就感觉讲，伫即个做幸福小组的过程吼，伫想要传福音迄个过程吼，我就以前吼毋知影人生的目标伫对，啊，就有工课就做工课，啊做了就结束安尼，吼，但是没有目标，所以迄时吼，足爱有较侪嘛较侪时间吧吼，就足爱买物件，啊规工伫遐看 DM， 吼，拢陷在一寡欲望内底吼，啊嘛。也没有嘛无自知自觉啦吼，啊，伊伫甲即个开始做幸福小组的时阵，开始会去关心别人，吼，关心我的人际，啊，甚至会去甲上帝讨啊，互我较侪勇气，互我较侪疼心，吼，互我会当去甲人斗阵安尼啦吼，啊，所以即个透过受洗了后，互我有即种想要传福音的迄种想法吼，甚至是上奇妙的就是。我本来我是住斗楼啦，啊，其实我一世人若无传福音，我应该袂来遮啦，吼啊，结果因为想要传福音的关系，啊，搁有真正对咧做，吼，对咧做即个传福音的代志了后，哦，开始有祈祷啊，直接讨这讨迄讨我的 best 要受洗啊，吼，啊，所以就较积极甲上帝联系，上帝尾啊，真正搁替我开一条特殊的路，互我有机会来到台南遮生活，吼，生活几啊年，啊，而且伫遮吼，认捌着，甚至讲知影讲，哦，原来我伫台南有遮侪亲切可爱的兄弟姊妹啊，吼，啊，所以真正是上帝带领真趣味吼。所以咱若以咱个人来讲，以咱教会来讲啦吼，以咱教会来讲，其实咱若要跟对上帝，也是讲想要做一寡。感觉甲传福音小可有关系的代志吼，其实上简单一项啦。咱入去教会时阵，因为咱教会人足侪吼，毋知你有逐个拢捌无啦吼。啊，你若未逐个拢捌，就更加应该开始做啦吼。我头拄歹势，回去。好，就是讲，咱伫教会内底吼。
比如讲，咱来的时阵，咱有互相拍招呼无？问者讲即礼拜过了好无？也有啥问题无？大家互相了解，甚至用互相带导。等下咱做礼拜了，雄差不多嘛要食中昼暗吼。兄弟姊妹见面，敢无小招食？要食啥物啊？也是要来三楼餐厅做伙食吼。做伙食，你若去三楼餐厅食的时阵，咱是家己去找一位甲人无要交叉，安尼伫遐食，点啊食，是讲咱都来找迄个较无熟悉的。去平时较无机会拄着的，即礼拜甲即个食，后礼拜甲迄个食，甚至咱若是较资深的来遮较久的，咱知影啥物人因较青分，咱就帮助因啊，招因做伙食，互大家有较济时间互相相听啦，真正是伫教会内底，咱要感受到迄个啥物叫做天国，啥物叫做永活啦，永活其实我尾啊领受到就讲，啥物叫做永活就是。你会永远想要安尼继续活落去的迄种生命啦。如果你若感觉你疼一个人，你绝对感觉哇，你足希望甲伊永远斗阵。所以当即个你想要甲伊永远斗阵的人，伊若过身，你嘛有期待讲，我将来阁会甲伊继续见面。即种就是种永活的概念所以咱若讲即个受洗总啊讲来讲，就是讲会用讲像咱头头讲的，确实有人安尼披露啦摕到天国的门票啦。但是呢，你摕到只是门票了，你爱入场啦，你爱入场入来，你要享受啦。你毋是甲摕到票转去厝诶，佮继续过你以前即个甲厝边头尾拢无好还是讲即个甲人伫冤家相拍，还是讲即个伤过面前你趁钱，拢无你顾其他心灵的部分顾你甲上帝关系安尼这你就等于摕到票尔无效啦你有可能过期啊。过来第二项，移民甚至会用甲咱讲，真正伊就是像移民天国的即个公开仪式一个公开的仪式。即个仪式了后，咱就有新的身份啊嘛所以比如讲，有个人讲伊移民去美国，所以伊爱学习讲啥物国的话，伊爱讲美国话对吧？若移民去日本的。讲日本话啦若移民去德国咧，讲德国话若移民去巴西咧，葡萄牙讲葡萄牙语所以移民去天国咧，爱讲啥物话？天国的话就是即个上帝的话啦，上帝的话上帝的话要对学圣经圣经就是上帝的话的记载所以咱就爱学一个新的话语佫有咱有新的生活生活观，也是生活的方式即个方式就是以荣耀上帝我即马伫遮做生意我材料有实在无这就是荣耀上帝，互人互咱的人客学了讲恁基督教。基督徒啦做生意拢足实在的也是讲足讲信用的等等，互人是为着甲咱学落的就对而且学落会感觉讲恁基督徒就是无共款这就是即个新的生活方式啦所以咱若毋知影到底想讲圣经遮大本我家己读读无啥有确实啦，你拄开始信主的人绝对会读无啥有所以就安怎来教会来遮无论是听道，还是讲听道理，还是伫即个小组团契做伙来学，咱就愈来愈了解，就会当愈做愈好而且过来咱做伙伫遮，就是即个做伙学、做伙做的过程，就是做伙享受天国的迄种生活啦。迄种互相疼痛的生活，你拄开始可能无啥习惯，无啥惯势，但是久来你就足介意即种生活，所以咱望咱会当用即种用疼心互相来宽容，用和平来彼此联络，合适安尼的精神，来互咱伫即个教会内底就先体验即种天国的生活，甚至用伫去到咱的生活中，甲咱厝的人，甲咱的厝边头尾，甲咱的同事也是咱工作直接的人，来做伙来用即个疼痛甲咱连接。所以望咱大家拢会当有来到遮，会当体会到真正身在天国，是上帝国行伫地面的迄种感受。咱做来祈祷。
主啊，阮感谢你，你为阮担当一切咒诅罪孽，佮为阮死伫十字架顶，流出你的宝血，洗净阮生命中一切污秽，互阮会通将即个软弱，甲阮的惊吓来摆咧伫你的面前，嘛将阮的重担甲忧虑拢交托互你。所以主啊，求你清洁阮的心，嘛赏赐阮正直的灵，互阮会当勇敢壮大，行伫你的光明当中，拄起遐阻挡阮信靠你的一切威胁，也拍破遐互阮离开你的遐白贼话，互阮知影主啊，你要光照阮，互阮会用甲阮家己来献上互你，欢迎你来进入到阮的生命，互阮活出你美好的样式。感谢基督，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门。这是邀请咱来吟回应的诗歌。万国万难拢有一把，我是贵族世界改，真假善恶是上多情，到底你我都一片。我的目标定是立即，定力源头啊随你，你所计算家己决定，为了我也甘愿，为着真理有时开开，我大勇我是宝贵，去掉真理我去面你，行去到尾为神你。勇敢的人，紧选真理；小大的人，相比情所孤全，好的信仰，到尾前人为英雄。虽然最后将是终结，到尾真理阮的心，虽有当见随意分享，也是地位受吞担。这有可做的英雄来，你要我们在世间，上帝家的你我心边，我受看过一家人。感谢主，接着我定新学生，互咱拢过一摆来思想说的文典，佮有意义。即时我着简单为着他们拄仔的领袖，带大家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愿你帮助阮明白，阮生命的主权在伫你，毋是在伫阮家己，是你拣选阮，毋是阮来拣选你。所以主，互阮知影。阮洗礼归伫你的厝，只是阮信仰的开始尔定。所以主，愿你帮助阮，时常会记得，
嘛较无你接着洗礼，互阮的罪恶得到洁净的迄款的恩惠，嘛愿你互阮会记你是安怎接着洗礼来除去阮的骄傲，互阮通得到谦卑，伫你的面前领受你的恩惠。感谢主，嘛恳求你搁较济来好调，还未归伫你的名下面的兄弟姊妹、青年、青少年，互因有感动，会当来领受即款的恩典。咱要切为着咱的兄弟姊妹来祈祷，感谢主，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奉献，即是咱用奉献来回应上帝恩典。伫奉的是我先来报告，下周的侍奉当中，司礼是5日花即事，请其他的侍奉当中，请咱家己来注意。顶周聚会的信息，请咱家己来看。咱献开第4页，集体交通。今仔日是本会青年主日，咱感谢新学生雅婷来为咱主理讲道。分享上帝信息，因疫情的关系，咱无安排青年来参与礼拜的服侍。请兄弟，咱三角关怀青年事工，鼓励处中的青少年大专生踊跃参加拜六暗时7点的青少年聚会。第1点，本会下主日要举行双年主日，敬老的名单。今仔日第2摆公布伫周报第9页，请咱斟酌来看。有出入的，有出无有需要更正的，请来办公室来联络。下主日咱要召开小会，请小会员有微心。第4点，咱小会伫10月24要召开今年度第1道的临时会会，详细情形请咱大家来看。第5点，本会伫12月12要举行圣礼典，请有要参加洗礼更新的兄弟，咱有微心来报名。第6点，咱本会逐项的聚会甲事工要恢复运作，这个详细请咱大家来斟酌。第8点，影音报告，敬拜中心新的直播系统已经完成，咱伫10月16有3点要做一个教育训练，请有兴趣要合适的兄弟姊妹，拢会当自由来参加。其他的牧区团契的消息、甲集体交通、甲中会消息，请咱大家来看。奉献，请咱大家来注意，有出入的请会计来更正。这是咱请起立来唱奉献的诗歌。我的经文的福利，演出龙他的记忆，我的在见的救赎，看我的你罪。会众请坐。再搁一点补充，就是后礼拜一10月11甲拜2 10月12，为上实际的年假，办公室的同工有休假，所以会友若有急事，会当直接来向夏牧师来联络。咱即时来读本话金句，伫周报上尾页。
咱做伙来共读。勇行是少年人的阳光，白头毛是老人的光彩。箴言20章29节。煞者，咱请刚卢传道来补充报告。各位兄弟平安。伫今仔日报告的大声，要涵盖来分享讲，今仔日下牧师阁有食牧师，无伫富强教会，因为因转去朋友因的故乡遐有来参加一个长老的丧礼，所以今仔日是由我来分享，也是来代理牧师的服侍。嘛，今仔日呢嘛有2个新的朋友来到咱的中间。第一位是郑仁忠兄弟，咱会当拍拍啊，欢迎你来，感谢主。好，第二位是林若云姊妹，林若云是拜5基督会是嘛有看到吼，好欢迎你。好，煞接咱就简单来看一个青年的影音。这是青年所备办的相片啊，将做一个报告，互咱来了解。啊，伫提摩太牧区，伫这两年在服侍的过程当中，我和提摩太牧区的辅导渐渐有找到几个方向，要来引带陪伴咱的青少年。第一，咱伫聚会安排顶面会看重圣经的分享，阁有教示。第二，咱嘛真看重教会生活的见证，所以伫聚会安排中间，拢会邀请真侪无共的牧区来小组来联谊，也是见证的分享。第三，咱嘛真看重要安怎伫帮助青少年，也是青年伫生活中来活出耶稣基督，所以嘛是会有真侪较侪生活方面的分享。比如讲感情的问题，也是讲学业的问题，拢会请有
佫较有经验的大哥哥、大姐姐吼，来喊伊讲要安怎选未来的道路，也是要安怎交朋友。好啊，嘛欢迎大家若是厝内面有青年、青少年，拢邀请因会当来到伫提摩开牧区，嘛欢迎邀请因来到伫基甸牧区。好，啊，我的报告到遮。上营，请咱起立来唱尾遍的诗歌。临时刷，咱请詹牧师来为咱祝祷。阿妹山会救主赐福，我愿心中上快乐。大家皆认真来辅助，欢喜阮对主脚步，经过有脚步对主脚步，经过曠野主出路，因光官兵为主性命。总愿心志免惊吓，一日团抱拍背受成，四月为主做见证，做主见证，做主见证，无论道去做光顶。教会分享对阮做起，所受灵阮那加添。阮的心心求主帮衬，老古要在阮无限。阮的愿这位大家平安，感谢上帝，今仔日是圣日，咱会通伫圣殿来敬拜上帝。相时因为疫情的关系，有人伫山顶、伫厝呢，敬拜上帝，这些拢是上帝所欢喜的。时阵，咱要来领受上帝所要互咱的祝福。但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三个同在，对即时直到永远世代无尽。阿免。会众请坐，密道闭会。